很多次了，也想说有没有比较快的方法？答案是什么？没有。哦，目前是没有啦，目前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更快的方法，所以哦，只好先乖乖的先做一下了啊。那如果说你实在是比较没有耐心的同学哈，我是你至少你要知道怎么做之后有没有，请你把那个完成档的这个有没有，再把它选起来贴过来也可以的哦。如果说你觉得哦你练习完毕了，但是呢问题来了，你光要选哈，你可能都你要想说老师我要复制过去哦，哦复制，可是你光复制你都是一个问题，按右键哎有没有？复制，你想说，哎，奇怪，复制不起来，哦，教各位一个诀窍，如果说你要把完整档49个哈，复制过去的话呢，有个诀窍，第一个呢，请你注意看一下，你的下方这边是不是有个箭头？这个箭头呢，才是选物件的，所谓物件呢，就是表单工具列产生的那一些东西，哦，就叫做物件。一定要用下方的这个键，那如果说你下方这个没出现的话呢，它在这里啦，绘图工具列啦，齁，绘图工具列没有对不对，请你点绘图啦，齁，点下去之后的话呢，这个时候呢才是这个选取物件的时候了，选起来这时候才可以选，那选完之后的话呢，齁，把它复制起来，这个时候才可以复制，再切到这边来的话呢，齁，假设我这边呢再把它删除，齁，再把它贴上去 Ctrl V，有没有贴上去之后呢？再把它移到这边来，有没有放开？啊、哦，基本上呢才算是做完，再自己再调一下位置，因为这个间距有没有自己栏宽呢？自己再慢慢调一下，这样子呢会是最快的啦。哦，这样是最快。但是不过呢，我建议你们还是要重新哦，有时间先做一遍试试看。好，那这里的话，我想你们先试试看，把画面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